在这个特殊遍地都是喜羊羊的时候，我家也不例外，5个人都喜羊羊了。而且和大家的症状都是差不多，发烧、咳嗽、喉咙痛这些症状都有。今天分享一个雪梨金桔汤，可以缓解喉咙痛。话说平时这个金桔也就是5块钱，现在居然10块钱一斤。清洗金桔的时候放入一点食用盐。金桔可以止咳、健脾、化痰。洗干净之后呢，把它放入菜板上，对半切开。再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味甘性寒，含有苹果酸、柠檬酸、胡萝卜素等等，可以生津、润燥、清热化痰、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。雪梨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只需要用半个，把中间这个梨心去掉，然后把它切成小块。再准备几个红枣，把处理好所有的食材全部放入咬生壶里，加入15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30分钟。30分钟之后，加入1勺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。如果你也像我一样咳嗽有痰，而且还咳不出，不妨试一下这一款，趁热喝效果更好。喝完之后那个喉咙真的感觉舒服多了。